听完了朋友，大家好，我是王雪清。今天的十二位美女，你最喜欢谁？最喜欢谁？啊，我看了眼花缭乱，我待会儿看吧，因为平时彩排还没有看到他们正式在比赛时候的一个状态。我觉得最优秀的女孩最受我欢迎。能不能再给我们一个标准，心中的美女？比较可爱、小巧的，因为我自己比较小巧。Hello， 金鹰网的观众朋友们，大家好，我是魏晨。十二位美女当中最喜欢谁？十二位美女都还不错了。因为上次你们他们都跟我们访谈，然后说对你们万男里面最喜欢人。哦，真的。听了我倒挺高兴的，可能他们要伤心一点。没有，我挺高兴的，我挺高兴的。没有啊，好，那只要喜欢我的，我都喜欢他们啊。说一说你心中那个美女的标准。我觉得一定要很善良，然后很有智慧。我觉得长相只是一部分的评判标准嘛，但是我觉得一定要很有智慧，很有思想就好了。嗯，好。